迹流浪的人归来，鲜花遍地开，花香水美人人爱，爱情深如海。我在流浪有一年，孤独守孤立借我的小妹妹。你怎么跑我们宿舍来了？流氓，不要脸，真是看错人了。啊，你给我站住！谁又招你了？我告诉你啊，别把人想得那么坏，好像这世界上就你一个人最纯洁，别人都是流氓。我宋君生还没那么贱。再说了，我留谁也不会留你。你少废话！我问你，这怎么回事？什么怎么回事啊？这是谁的呀？你可真会装！我的内裤怎么跑你书包里去了？什么？你的内裤跑到我的书包里去了？这他妈是哪个王八蛋干的那么缺德事儿啊？这是黄泥巴掉在卡巴裆里，不是屎也是屎了。你信吗？你这种人什么事儿干不出来啊？好好好，就算是我干的行了吧？你去告去啊！我他妈怎么就这么贱呀、啊、我？你这是干嘛呀？是不是你？我都原谅你这一次。你还别，我宋君生啊还不愿意欠你这情，爱怎么着怎么着。你别破罐子破摔好不好啊？谁破罐子破摔了？本来就不是我干的。跟你说，你少拿话来诓我。我不会跟你计较的，就算是我还你上次给我手抄本的情了，咱俩扯平了啊。谁跟你扯平了？学习雷锋好榜样，忠于革命的精神，我跟雷锋比差远了。学雷锋找别人学习，成天盯着我干嘛呀？好好好，就是大家看过